美国向中东部署2500名海军陆战队。美军王牌第82空降师待命，出兵伊朗。以色列空袭伊朗西部。伊朗威胁打击乌克兰。乌克兰打掉俄军弹药库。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冷战情势。请大家先为我们的节目点赞、留言，谢谢大家。近期，美国政府针对伊朗的军事行动持续升级，外界普遍关注美国是否可能进一步动用地面部队，使中东局势迈入新的冲突阶段。据《华尔街日报》报道，在伊朗加强对霍尔木兹海峡一带的军事活动后，美国国防部正准备向中东地区部署一支远程作战部队。该请求由美国中央司令部提出，并已获得国防部长皮特·赫格塞斯批准。预计将派遣最多约2500名美国海军陆战队士兵前往该地区。分析认为，这是目前为止美国可能投入地面力量的最明确信号之一，也显示华盛顿正考虑进一步提高对伊朗的军事压力。从战略角度看，这支部队若投入行动，其目标可能集中在波斯湾关键能源设施与岛屿，特别是靠近霍尔木兹海峡的重要据点。一些观察人士认为，美军直接对首都德黑兰发动地面进攻的可能性并不高，但若海军陆战队展开行动，地区内亲美武装力量也可能随之采取行动。此前，美军已对伊朗在波斯湾的重要能源与军事设施发动空袭，其中包括位于哈尔格岛的目标。据称，该岛部分地下弹药库被摧毁，而当地储存了大量导弹和军事物资。与此同时，伊朗部分防空系统、雷达站及指挥通信设施也在空袭中受到打击。另有报道称，隶属美国空军的 B-2幽灵隐形轰炸机已从位于英国的基地起飞，准备执行新的打击任务。在政治层面，白宫还针对伊朗部分关键人物发布悬赏通告，悬赏金额高达1000万美元，其中包括被视为接替伊朗最高领袖阿里·哈梅内伊的潜在人选穆杰塔巴·哈梅内伊。美方表示，提供有效线索者不仅可获得奖金，还可能获得移民美国的机会。分析认为，特朗普政府之所以加快对伊朗的军事行动节奏，也与美国国内政治压力有关。根据1973年通过的战争权利法，美国总统在未获得国会授权的情况下发动军事行动，通常只能持续约60天，之后必须获得国会批准才能继续行动。与此同时，伊朗近期的反击规模有所下降。数据显示，在过去24小时内，伊朗仅发射约15枚弹道导弹，并伴随少量无人机攻击，这一数量为本轮冲突爆发以来的最低水平。分析人士认为，未来半个月可能成为决定美伊冲突走向的关键时期，中东局势仍存在进一步升级的风险。此前，特朗普于美国东部时间3月13日通过其社交平台 Truth Social 发布消息，证实美军已对伊朗具有重要战略价值的石油出口枢纽哈尔格岛实施大规模空袭。特朗普表示，此次行动摧毁了岛上的所有军事目标，并警告伊朗，如果对美方采取报复行动或干扰霍尔木兹海峡的航运通道，美国下一步可能会直接打击该岛的石油设施。特朗普在贴文中透露，这次行动由美国中央司令部执行。他将此次打击形容为中东历史上最强大的轰炸行动之一。据介绍，哈尔格岛距离伊朗本土约30公里，虽然面积不大，但在伊朗能源体系中占据极其关键的位置。特朗普甚至将其称为伊朗皇冠上的明珠。在讲话中，特朗普还强调，美国拥有全球最先进、最强大的武器装备，伊朗几乎无法有效防御。他称，美军的打击已经彻底摧毁了岛上的军事部署，并再次重申美国的立场：伊朗永远不会拥有核武器，也不允许其威胁美国及中东地区的安全。外界高度关注的石油基础设施在此次空袭中暂时未遭破坏。特朗普表示，出于基本的克制，美方目前没有摧毁岛上的石油设施。但他同时警告称，如果伊朗或其他势力试图干扰船只在霍尔木兹海峡的自由航行，他将立即重新考虑这一决定。事实上，哈尔格岛被视为伊朗能源出口的关键命脉。根据摩根大通的分析数据，伊朗全国约90%的原油出口需要在哈尔格岛进行处理，并通过油轮运往全球市场，
因此该岛在伊朗经济和能源体系中的地位极其重要。据路透社报道，自8日由伊朗神职人员会议选举产生以来，穆杰塔巴·哈梅内伊尚未公开露面。他的首次对外讲话并非亲自发表，而是由伊朗电视台主持人代为宣读。在这份首次公开声明中，穆杰塔巴·哈梅内伊表示，伊朗将继续封锁霍尔木兹海峡，并呼吁周边国家关闭境内的美军基地，否则这些基地可能成为伊朗打击的目标。与此同时，美国国防部长皮特·赫格塞斯在近期记者会上称，美方情报评估认为穆杰塔巴·哈梅内伊在冲突中已经受伤，甚至可能出现面部严重损伤。赫格塞斯还透露，自上月底与伊朗爆发军事冲突以来，美国与以色列军方已联合打击超过 1.5 万个军事目标，显示相关军事行动的规模持续扩大。近日，美国陆军一项突如其来的军事安排引发外界高度关注。美军精锐伞兵部队第82空降师总部单位原本计划进行的重要演习突然被取消，并被要求原地待命。这一变化让不少观察人士猜测，这支以快速地面作战闻名的先遣部队可能正在为潜在的中东行动进入最终准备阶段。根据《华盛顿邮报》报道，美国官员透露，驻扎在布拉格堡的第82空降师总部单位原本计划前往波尔克堡参加一项重要演训活动。然而就在近期，该部队突然接到新的指令，要求总部人员取消原定行程并原地留守。虽然第82空降师的其他作战单位仍按既定计划继续训练，但总部幕僚原定参与的演训计划被临时叫停。再加上该部队在历次重大国际危机中的关键角色，使外界普遍怀疑，美军的快速反应部队可能已经进入某种战备状态。第82空降师拥有一支规模约4000至5000人的旅级战斗队，是美国最具机动性的作战力量之一。该部队长期以18小时内全球部署为目标能力，可以在接到命令后迅速空降至世界任何地区，执行夺取机场、加强大使馆安全、保护关键设施以及紧急撤离人员等高风险任务。一名知情官员坦言，我们确实正在为某些情况做准备，以防万一。第82空降师一直被视为美军最具代表性的快速部署部队之一。近年来，该部队多次出现在美国重要军事行动或地区危机的前线。例如，在2020年，美军针对伊朗高级将领卡西姆·苏莱曼尼实施定点打击前夕，第82空降师曾被紧急调派至巴格达，加强美国驻当地大使馆的安全防护。此外，在2021年喀布尔撤离行动期间，该部队也承担了关键的安全与撤离任务。2022年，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爆发之前，美国在东欧地区展开军事威慑行动时，第82空降师同样被派往欧洲前线，参与对盟友的防御部署与联合演训，被视为美国快速军事反应能力的重要象征。尽管外界猜测美军可能正在为新的军事行动做准备，美国政府在公开表态上仍保持谨慎态度。美国总统特朗普此前曾表示，目前的军事行动可能并不需要动用地面部队。不过，白宫新闻秘书卡罗琳·莱维特在回应相关问题时语气较为保留。他指出，虽然目前并没有派遣地面部队的明确计划，但政府不会替总统排除任何仍在考虑中的选项。与此同时，美国参谋长联席会议主席丹凯恩在被媒体问及是否可能动用美军地面部队时，也仅给出简短回应。他表示，我不制定政策，我的职责是执行政策。这一系列模糊而谨慎的表态，使外界对美军下一步动向更加关注。随着第82空降师突然取消演习并进入待命状态，这支以快速全球部署闻名的精锐部队是否会被投入新的军事行动，正成为国际舆论持续观察的焦点。在以色列与美国联手打击伊朗的军事行动持续之际，紧张局势进一步升级。伊朗方面15日放出强硬表态，伊朗革命卫队扬言将全力追杀以色列总理本雅明·内塔尼亚胡，而以色列军方则宣布已经开始对伊朗西部地区展开新一轮大规模空袭行动。根据法新社报道，
伊朗革命卫队通过其官方网站塞帕新闻发布声明称，只要这名杀害儿童的罪犯仍然活着，我们就会继续全力追捕并追杀他。这一言论直接针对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显示伊朗方面对当前冲突的强烈敌意。随后，以色列国防军发布声明称，以军已经在当天启动对伊朗西部的空袭行动。声明指出，不久前，以色列国防军开始了一轮大规模空袭，目标锁定伊朗恐怖政权在伊朗西部地区的关键基础设施，这意味着以色列的军事打击范围仍在持续扩大。随着中东冲突进入第3周，地区局势进一步紧张。在伊朗威胁将扩大攻势后，波斯湾多国15日纷纷报告遭遇新的导弹和无人机袭击。美联社报道称，巴林、沙乌地阿拉伯以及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当天都向居民发出警告，称各国防空系统正在拦截来袭的导弹和无人机。就在前一天，伊朗曾要求当地居民撤离阿联酋的3大港口，这是伊朗首次公开威胁波斯湾邻国境内的非美国资产。不过，阿联酋以及其他驻有美军基地的波斯湾国家均否认允许美国利用本国领土或空域对伊朗发动军事行动。此前，伊朗方面指控美国利用阿联酋的港口、码头以及藏身地点，对位于波斯湾的重要能源设施哈尔格岛发动攻击，但并未提供相关证据。哈尔格岛是伊朗主要石油出口终端设施所在地，对该国能源出口至关重要。在以色列方面，根据该国紧急医疗组织红色大卫之星的说法，已有12人在伊朗导弹袭击中丧生。自战争爆发以来，美军方面也出现伤亡。目前至少已有13名美军士兵丧生，其中7人是在基地遭到袭击时遇难，另外6人则是在上周发生于伊拉克的一起军事直升机坠毁事故中身亡。与此同时，以色列军方透露，伊朗的重要盟友真主党昨晚向以色列境内发射了大规模火箭弹攻击。据称，这次攻击是自本轮战争爆发以来规模最大的一次。法新社报道指出，以色列军方发言人纳达夫·绍沙尼中校在简报会上对记者表示，昨晚真主党与伊朗同步发动攻击，向以色列各地城镇和社区发射火箭弹以及无人机。他补充说，这次攻击大约发射了200枚火箭弹以及约20架无人机，同时还有来自伊朗方面发射的弹道导弹参与攻击。绍沙尼表示，这是战争爆发以来真主党发起的最大规模袭击。不过，他同时强调，以色列的防空系统运行良好，并迅速做出应对，因此整体伤亡情况相对有限。目前只有2到3次直接命中事件，以及少数平民受轻伤。另一方面，在伊朗革命卫队宣称与真主党对以色列发动联合攻击之后，黎巴嫩方面也表达了立场。黎巴嫩外交部长尤瑟夫·拉吉表示，黎巴嫩反对任何外部势力干预本国事务，并已就相关问题召见伊朗驻黎巴嫩代办进行说明。另据路透社报道，以色列当天还对黎巴嫩首都贝鲁特市中心靠近政府总部的2栋建筑物发动空袭。与此同时，黎巴嫩官方媒体黎巴嫩国家通讯社报道称，以色列还使用无人机袭击了黎巴嫩大学位于贝鲁特南部的校区，造成2名学者死亡。该校区位于由真主党控制的贝鲁特南郊边缘地区。值得注意的是，在此前真主党与以色列之间的上一轮战争中，这一校区曾未受到直接攻击，但此次冲突中却首次成为打击目标，显示战火正在进一步向城市区域蔓延。近日，中东局势持续紧张，美国与伊朗之间的言辞与军事对抗不断升级。美国总统特朗普甚至公开表示，伊朗新任最高领袖穆杰塔巴·哈梅内伊已经身亡，而德黑兰方面则对相关说法予以否认，并释放出新的强硬信号。据路透社报道，当地时间3月14日，特朗普在社交平台上发文称，伊朗最高领袖阿里·哈梅内伊之子被认为是继任者的穆杰塔巴·哈梅内伊已经死亡。他还带有明显讽刺意味地表示，如果对方实际上仍然活着，那么最好尽快选择投降。面对这一说法，伊朗方面迅速作出回应。伊朗外交部长阿巴斯·阿拉格齐表示，穆杰塔巴的身体状况没有问题。此前，伊朗官方媒体曾承认穆杰塔巴在袭击中受伤，
但同时强调它目前安全无虞。随后，网络上还流传出一份被称为穆杰塔巴发表的公开声明，内容继续对美国保持强硬立场。不过，值得注意的是，穆杰塔巴本人并未公开露面，也没有通过视频或录音的方式直接发表讲话，这也使外界对其真实状况产生了更多猜测。与此同时，特朗普还暗示，美国正计划与部分盟友联合行动，向霍尔木兹海峡派遣军舰，以确保全球石油运输航线保持畅通。在相关行动中，法国被认为态度最为积极。据报道，巴黎方面已准备向伊朗附近海域部署约12艘军舰，其中包括派出戴高乐号航空母舰率领的航母战斗群。英国方面则表示，正在与盟友就相关问题进行讨论，但目前尚未明确表态是否会直接派遣军舰参与行动。另一方面，伊朗方面也发出新的威胁信号。伊朗国家安全委员会负责人易卜拉欣·阿齐兹表示，由于乌克兰公开支持以色列，伊朗将把乌克兰全境视为合法打击目标。不过，外界普遍认为，对于已经与俄罗斯军队持续作战4年的乌克兰军队而言，这类威胁未必会产生太大震慑效果。近年来，乌克兰军队甚至多次对莫斯科发动无人机袭击。事实上，乌克兰近期已经在中东问题上有所动作。几天前，基辅向多个海湾国家派出军事专家团队，协助当地防御系统拦截来自伊朗的无人机攻击。与此同时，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也计划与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展开对话，希望从乌克兰方面获得无人机作战经验方面的支持。在过去几年里，乌克兰军队在战场上的表现引起了国际社会的广泛关注，尤其是在无人机作战领域，大量无人机系统被投入实战，对俄军造成了显著打击。总体来看，乌克兰近期正逐渐主动参与到中东局势之中，并开始成为各方不得不关注的一股力量。对于伊朗方面的威胁，某种程度上反而可能符合基辅的战略考量。分析认为，乌克兰此举主要有2个目的，其一是通过在中东局势中的参与度提升，让国际社会重新将注意力部分转回到俄乌战场；其二则是借此机会争取更多军事援助，例如以无人机防御技术交换更先进的防空装备，包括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以进一步强化基辅的防空能力。俄乌前线战事持续升级，乌克兰近日在东部战线发动新一轮攻势，重点打击目前由俄罗斯控制面积最大的地区之一卢甘斯克州。据多方消息显示，乌军不仅对当地俄军阵地展开密集打击，还成功摧毁了一处重要指挥设施。综合开源情报防御者等媒体的信息，当地时间3月14日，乌克兰军方向俄军控制的卢甘斯克地区老霍尔涅附近发射了多枚导弹，对目标区域实施密集打击。在发动空袭之前，乌军先派出一架鲨鱼侦察无人机，对俄军阵地进行侦察并锁定指挥所的具体位置。确认目标后，乌军随即发射导弹进行打击。航拍画面记录了袭击发生的全过程，从视频中可以看到，俄军的指挥设施似乎隐藏在一片树林之中。不过，这样的伪装并未能有效躲避侦察。乌军导弹最终精准命中目标区域，现场接连传出至少8次明显的爆炸声。随着爆炸发生，俄军指挥系统所在区域迅速燃起火光，大量白色浓烟升起，弥漫在整个战场上空。据报道，该地点距离前线仅约17公里，是俄军在卢甘斯克方向的重要前沿枢纽之一，承担着指挥和协调前线部队的重要功能。目前，该设施已被乌军成功摧毁。与此同时，乌克兰军队在卢甘斯克方向的攻击力度明显增强。就在数小时前，乌军还在斯维尔德洛夫斯克附近摧毁了俄军一处大型弹药库。这次打击引发了严重的连锁爆炸，仓库内储存的大量弹药以及固体燃料被波及后相继发生殉爆，现场迅速燃起大火，并伴随多次2次爆炸，火势和烟雾在周边地区持续扩散。外界普遍认为，这也是乌克兰近期摧毁的规模最大的俄军弹药库之一，对俄军在该地区的后勤补给造成了明显影响。
与此同时，隶属于乌克兰军队的乌克兰第15炮兵旅黑森林部队还利用海马斯火箭炮系统，向一支俄军弹药运输车队连续发射多枚火箭弹。当时俄军正在装载弹药，火箭弹命中后不仅摧毁了运输车辆，还波及周围阵地，导致整片区域被爆炸与火焰吞没，大量烟雾随之升起。截至目前，俄罗斯方面尚未对上述战况作出正式回应，相关细节仍有待进一步核实。不过，值得注意的是，俄方早在去年就曾宣布已完全控制卢甘斯克州，但自那以后，乌克兰军队在该地区的反击行动始终没有停止。分析认为，乌军能够持续对卢甘斯克地区发动打击，很大程度上得益于其不断提升的无人机作战能力。根据《每日电讯报》此前披露的消息，乌克兰已大幅提升其 FPV 无人机的作战能力。目前，乌军 FPV 无人机的有效打击范围已经扩大到约150公里，是此前能力的3倍左右。这使乌克兰能够更频繁地打击俄军后方的补给线、军事基地以及重要后勤设施。在这种情况下，乌军针对卢甘斯克地区展开的行动，不仅削弱了俄军在当地的作战能力，也在一定程度上配合了乌克兰在其他战线的反攻部署。好的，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要看最全面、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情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您点赞、留言、订阅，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谢谢大家。